大家欢迎收看《旗鼓帐》，我是黄培硕。说大盘今天又大涨了200点啊，今天来到17540了，17540。昨天大幅度拉回，前天的时候，不过前天的时候，我们看小时线，不是前天的时候在相对高，我说这一组脉动暂时告一个段落，它要先拉回。可是拉回，我说整组还没推完，所以它拉回还是要站在买方嘛。对不对？那今天你看又它大幅度上来，连续就是3天了。如果你先把它买上去，然后再空下来，然后昨天再买上去，大获全胜，因为行情都很大，头发行情都很大。那现在这个结构，今天重点来了，好，如果今天有过高哦，17504，如果你仔细看这段，我说这边有一组脉动，然后这一组是结束，它这一组有个1、2、3、4、5波。所以在前天我说它带要可能要拉回，昨天就拉回，可是这一拉回怎么样？为什么要站在买方？为什么要站在买方？因为它整个结构从这个地方上来，一组、两组，然后这三组结束，你拉回来还是要先站买方，它还有一个第五波嘛，好，一二三嘛，然后现在这个是四，重点是这个第五波是今天已经开始动了，还是说它今天还只是一个？昨天是一个小 A 坡下来，今天是一个小 B 坡上去过高，还有一个小 C 坡下来以后才要走第五坡。这个一来一回差很多。好，通过这个一来一回差很多，就在这个区间而已了哈。等会你说这边一二三，然后拉回来四，直接走第五坡，或是说啊一二三对不对？然后 A B， 然后有个 C 下来再走第五坡，这个有没有这个 C 下来再走第五坡？这个一来一回差很多。那你仔细看，我们当然我们有没有主张了哈？等会我们有主张，我们来看，我们从期货来解析哈。我说。这个大盘先站一下，这个地方我们从这个地方呢，它西坡只有走三段，这是一个大 A 坡、大 B 坡、大西坡，西坡走三段，我说它只有三段而已。这个地方开始，它要不第五大坡推动往上，要不然就是至少一个整理形态，这个地方还是要往上走。好，所以我们追踪从8月20号就是这个低点16248，期货16145，期货16145就这一天。8月20号，期货16145，这个地方落底。可是当天呢，哈，不过当天我们是谈到1、2、3、4、5波，这第五波如果没有扩元，当然那个地方就落底啊。好，当天当没有那么确定，可是隔天哈，不过隔这是礼拜五，隔天礼拜一其实已经确定，因为它这第五波已经不会扩元往下了嘛。好，已经不会扩元往下，它已经确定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就已经确定，所以我们就开始追踪它往上推升的一个脉动。而且我说它从底部一推升上来啊。然后这底部一推升上来，就走了一个五小坡的结构，所以我说它已经走出了一个比较易涨难跌的结构嘛。那事实头也从这个地方有没有？这个地方啊，一路就涨，已经涨到这个地方来1000多点了。等会涨到今天来17540啊，已经1000多点。有没有？其实整个结构都在我们掌握中。那我们跟你谈的，我说都是有所本的，不是空口说白话。每天跟你分析的，都有它的一个连贯性，都有它一个连贯性。那你看哦。这个地方落底以后开始往上走，走，这过程我们就一路追踪不管哈。你到我说最近这三天就好，你8月31号，你这地方推这种结构，你一看就没有走完了。你不要以为说，因为它这个，我说这一组大概会同一组，它应该走一个1、2、3、4、5波嘛。所以那一天有拉回来17144啊，8月31号那个这几天最热买点17144，你要懂得买啊，17144啊，有没有？我说它大中小来回撤这个地方你要买，有没有？8月31啊。8月31，我们去买那个两个点很漂亮，17170、17173这个点，好，这当下都跟你对过那个交易证据了哈，不再赘述。当天就拉了300点上来，有没有？当天就拉了300点上来。好，那当天我们就当然把它获利出清了哈，210点落袋，然后这个平仓这个有，这都早平了一点点没关系，也都还200多点，好，225点落袋。落袋完之后来9月1号。它又来到17500，一点点高。我说这个结构你要注意，它可能要先拉回，因为这一组脉动，你看它1、2、3、4、5波。这一组我讲这一组哈，这一组有没有1、2、3、4、5波嘛？这第五波里面有一个小的1、2、3、4、5，我说它要拉回，有没有？所以9月1号，你看9月1号，我们反而在尾盘做空一笔流仓哎、欸。9月1号，市价做空一笔流仓，1:41，17479，那空完以后，昨天就直接打了17266，又。200多点下来。好，那昨天重点来了哈。昨天我说它大幅度拉回，是针对昨天有没有？昨天我说这个脉动嘛，有这个脉动，就是我之前讲的那个，这边有一组，这个1、2、3、4，这一脉动结束。可是整组结束了没有？整组应该正常是1、2、3、4、5嘛，所以还没结束嘛。可是这一组结束，它针对这一段做修正，它一个大幅拉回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地方大幅拉回，拉回我们还是会站买方。我讲的1、2、3、4、5是怎么样？是最基本的哦，头发是最基本的，至少还有一个第五小坡。
有时候你这一组一个都脉动，从这一组开始另外推个五小坡都有可能。好，我们是比较保守规划，就是说你至少这个地方，你至少这个地方拉回，你还有一个针对这个一二三四，还有一个五嘛，所以还要过高。可是重点是好的，所以昨天来到17266，我们是不是今天讲这个？今天来重点哈，他说今天来17553哦，又上来又将近300点，他说又上来又将近300点。那昨天拉回，我说我们还是会站在买方，有没有？我们不是只有讲哈，我们都会实际去操作。9月2号。12:17，17288买多一笔，17288，12:17，这都是11:30，那17280，这288一定穿价成交哦。这一笔当然等很久了，从12点多挂着等到这个1点半就那边就成交了，好、哦、都成交了，17288买进多单，然后一个是17285上下五点买多哈，17285这12:17发的call讯。昨天17285，这都成交，大概1点半的时候都又打下来嘛，17275啊，所以285都会穿下成交，这没有问题嘛，对不对？成交完以后就当然就流仓了。好，流仓完以后，你看今天来到17553，又将近300点上来，所以我们是不是跟你说，昨天拉回我们还是会站在买方，讲没有用哦，你要实际去操作，也要敢流仓。好，你停损设好，都不能停损设好没有问题，没有点到。好，昨天夜盘就上来了，那这笔单我们还是把它平。今天还是把它平，这个平的早一点了，17468，这个17288买的17468，这有在180点落袋，好落袋好。然后另外一笔这个10:24的时候市价平仓在17485左右，哦17485左右，这位17285买多也有200点落袋，好、哦、每天都是这样200多点这样一笔一笔在落袋。我说最近行情很大，而且结构很清晰，你跟上脚步来有钱赚。那现在重点来了哈，现在老师你出场以后接下来怎么动作？我说今天这个重点哈，同学，今天这个重点在这里。今天有过高，17553，当然基本的你一二然后三嘛哈，这里面一二三组这一组脉动哈，这同一组，然后我说它做整理，好，红色开始在整理。它今天这个结构，就我认知啊哈，我认为啦不会那么快推第五波啦，第五小波。我说的第五小波是针对这边16161816145上来一二，然后这个三结束。四直接吹五，我认为机会不高。我认为这个地方要再整理一下，也就是说，他昨天做一个 A 波下来，今天做一个 B 波上来，有过高哦，17553、17507有过高。今天这个过高，我认为它只是一个小 B 波了。好、哦，我主张它可能只是一个小 B 波。那既然如果说主张一个小 B 波，你逢高还可以再空一次它下来哦，逢高还可以再空一次它下来哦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因为我主张它小 B 波嘛，你停损设好嘛。不过这个停损，因为你不要乱空一通，你空在很高很高的地方，停损都一点点而已啊。像我们昨天买在很低的地方，停损也都一点点，有没有点到？没有点到，上来都是200多点的获利，有没有？那前天那个空的也是，那个停损都很短，都不会点到。那就是那个重点，那个方向你要找抓对，有没有？方向你要抓对嘛。前天到17144，我们一大早要挂17130要买，没来，我们改17170买，也是买到相对低啊。那停损设好有没有到？没有到嘛，这低点就没有再过了嘛，有没有？好、哦，那买了就相对低，那一上来又是17500，又是两三百点，他说又是两三百点，对不对？那今天也是哦，他说今天这个突然过高，当然我们昨天的多单已经大获全胜出场了嘛，出场以后这个地方，当然如果说你主张它是一个小逼迫，当然逢高再反空下来了，就这么简单了。好、哦，逢高再反空下来，因为你。反空下来是短空而已哦，因为它这个整个还没走完了，它一二如果三呢 ，A B C， 然后再走一个五哦。好，其实我讲坦白啊，目前我就是这样规划，那确实每一段每一段也都可以赚到钱嘛。好，这不是上去以后，然后这个 A 下来也可以赚，上去也可以赚到钱，下来也可以赚到钱，上去也可以赚到钱，那这一波有没有机会下？这个一下来一个小 A 小 B 小 C， 完了以后再做第五波嘛。好，我总认为这个地方第五波直接攻的机会不高。不高，因为大盘也一样。你这个第一波一下简单整理就走三波了，一二，然后这个三里面就扩成一二三四五波嘛，好这一组嘛。那你这简单的这边都没有比较复杂的整理，所以这一次这个第四波，我是认为其实是很有机会做一个 A B C 波整理。那既然如果做一个 A B C 波小整理，这个都针对细微的脉波的脉动哎，那当然今天的过高就只是 B 波而已哦。今天的过高就只是 B 波而已哦，那你只是 B 波过高穿头有机会就破小底哦，穿小头破小底哦，做一个 A B， 然后一个 C 哦，这幅度都很大哦，不过这幅度很大，我们每一段每一段都精准把它规划，然后精准的操作，
然后大获全胜，然后大获全胜。我说最近的结构很清晰，你认同理念，跟上脚步来有大钱赚。很多人可能会被扒来扒去，扒来扒去，追高，哎呦杀低啊，杀低又追高啊，追高又杀低，杀低又认赔，又追空又杀低，就这样，然后上去又嘎嘎空。好，这个结构，他说你这个结构如果看清楚，其实很好操作，其实很明显哦。他说结构，你看大盘跟期货都一样，很明显，一二三四五波就整理，这边先推了一段，其实这一段很重要，这一段一表态，我就说其实那一段一表态啊。你就要注意，它已经易涨难跌了。很多人那一段一表态，还傻傻在那边等着要打第二只脚，然后这边一天到晚在找点空，找点空，没有啦。我说没有，我说它已经走出了一个这个，你看它一个小五坡上来，他说这个一见底一个小五坡上来，我就说它预告，我说这个盘它已经不会下来，因为它这种拉回都不多了，它已经表态，它已经会粘上去了。扭腰摆臀碎步弓，反复震荡再上涨。那这一组脉动结束，你看我们这边也不会说在这里就说，哎，它会拉回，把它拉回以后，我说这个地方很有机会整理一下。那重点我说前提还是拉回你啊，你如果不会做空单，你拉回再找买点啊。好，我们是两边都要做了，我们是两边都要做，因为结构还算清晰，还算清晰。好，这期权的部分，所以我说啊，我说这一次的选择权呢，九月份的，因为剩可能下个礼拜再一个礼拜，然后再来就剩三天就结算。只能短线来操作，只能短线来操作。好，选择是这个部分。好，等我期权的部分很清晰哦。等我你有兴趣的时候，你跟上脚步来。选择权这个超级任务，我说这一个资金控管很重要。那近期都做一些短单，你看那8月31当天买1750093点，17600068点，这当天买完93买，当天就209，这就是一倍啦。这当天买完68就161，就又一倍啦，超过一倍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。近期啦，等会我说近期就是说整个如果五字第五大破五字一破有走完，那个拉回那五字二，那是一个很长线的点位，那是一个很长线的点位。那如果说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哈，它做一个一二三，然后 A B C 那个 C 的落底处是一个短线的点位，我这个短线长线我都讲清楚了，都预告在前面了，因为它结构我们就是这样规划，我们就是这样做。了解意思吗？好，因为我说如果它一个 A 小 A 小 B 小 C， 那个小 C 完以后，我是要做它第五小坡。那这个第五小坡一二三四五坡走完，那是一个大的出生段，它拉回来二大的二坡的结束点，那个是做长线的。好，这些东西我也顺便讲给我会员听。好，顺便讲给我会员听，长线的点在那个地方，短线的点在另外一个小 C 坡的落底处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突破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我说这个的话，你要像这种高额倍数，那个是一个。要天时地利人和，你要有那种行情，好，才有那种12.8倍、18.5倍，那21倍，那这一次这个21倍，这种10倍3，像这种我们切入那个点位，它真的是漂亮。我说这一次，我先预告，这一次有机会有比较高额倍数，一定是要能够第二大波结束点那个地方。你再说这一次的小西坡结束点那个地方，那只是小波段，好，应该可以赚钱的，那是小波段。真正能够像譬如说有这种比较大倍数的。要比较大倍数的，那是在第出生段结束转二坡，二坡结束的点位，因为接下来会转一个三嘛，那个三叫做什么？主升段嘛，就这么简单。因为只有主升段才有这种高额的倍数，好，只有主升段才有这种高额的倍数，有没有？好，这种高额倍数，像这种点位，你看我们切入那个点位是漂亮，10月30号，投了10月30号，投了，你看这前面呢，那个整理多久，我们都不会出手，一出手就最低，然后就一路拉上来。10月30，透过10月30再回顾一下10月30的大盘，在这个地方啊，10月30的大盘在这个地方，透过10月30的大盘在这个地方，那最近点12480是11月2号，礼拜一前一天就10月30，礼拜五两天低点差不多，这一上来2000点，这一段5000多点，这边到17709，这个地方我们一切入有没有？隔天的低，其实隔天低点，你如果隔天，我这是10月30号买啊，你如果11月2号隔天买，其实不一定会比较漂亮，因为那个一个小低点就一路拉上去了，有没有？那一路拉上去，那个上来，他说你不要看这一点点哦，因为这行情很大，这个28点买到这里都已经200点了，你不要看这一点点哦，因为这行情很大，所以它你是看起来好像很都好像没动，没有，这28这边已经超过10倍了，在这里啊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这个一买下去，其实它涨很快哦，21倍。那个点切入很漂亮，好，那个点切入很漂亮，就是这一段啊，这12480那一上来，好，那上来到了，我说来，像这种9倍多，这个你看最后一个介入是在3月19，这个地方切入还有9倍多，不过3月19大盘已经在16000，16000我们还买17000的，3月19在这里，大盘是不是从这已经涨了4000点上来，16000喽，
一万六在这里啊，一万六哦，我们还买17000的，这边有没有到？有17709，还超过，还这边有这一段有将近1800点啊。那这个大中小结束，我是不是429跟你说它还大幅度拉回？这一拉回2500点，然后5月17是不是第三个转折？我说这个5月17全力做多，这上来有3000点，那这整体就是一个大整理啊，有没有？好，这长线之前跟你谈的，每天跟你追踪了、啊，我们分析有它的连贯性，它连贯性。那我说现在这一次这个脉动，它的比较能够有大倍数中比较中长线的部分，这个结构怎么样？我说它只有一个架构，就是第五波推动，然后5之1结束拉回5之2的地方。那现在这个5之1里面的1、2、3、4那个第四波的西坡落底，那个第五小坡，5之1坡里面的第五小坡，那个是短线的，应该都可以获利。好，那么应该都可以获利哈，整个结构其实都在我们掌握中。有兴趣认同理念，然后你赶快跟上脚步啦。然后你看我们一出手，几乎每一笔都赚钱，而且那个一赚钱，每一笔都200-300点，连续性的都是200-300点的获利落袋，获利落袋，获利落袋。好，你认同理念的哈，赶快跟上我们的脚步来哈，赶快跟上我们的脚步来。那我们跟你谈的这些东西都是有所本的了。投资的进化不断战法，这有搭配6篇的教学 DVD， 你把它拿回家先研读清楚，搭配的 DVD 一起看，会比较清晰。好，会比较清晰。那学东西你要把它学到精通，好，要把它学到精通。有心学习的，好，投资你如果有心学的，今年刚好有个技术班哦，其实我每年大概都会办，每年都会办一次。那这个把这东西学起来。好，你要赶快来预约报名。好，其实我每年办的，每年都爆满，都没有位置坐，好，都没有位置坐。那因为今年比较特殊啦，因为疫情的关系一直往后延，那很多人陆续打电话进来要报名。好，所以我们会把教室再找更大，那有还有位置，好，你可以再赶快来电预约，好，赶快再来电预约。那我说这个年终的这个回馈哈，今天的好，不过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他说你今天看到这张字卡就最后一次的机会了，好，最后一天。N 次的5倍券，好不好 ？N 次的5倍券，这有兴趣的赶快，赶快叫我的线上助理哈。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最后一天的机会了哈，投过最后一天的机会。好，来谈到个股的部分，来，投我说个股的部分啊，近期要更精简哦。你不要看大盘一路在推高，尤其是这一段一路在推高哈，其实很多个股是反而在往下跌这一段。那其实我跟你，其实就几乎是命中。我说这一段上来，全指股会动，金融股会动。其他的个股你要精选，不然不太会动。好、哦，不是全面动哦，没有办法全面动。好、哦，没有办法全面动，有没有？好、哦，这都讲在前面的，都讲在前面。来，精选个股来，我说我们选到这一档3689永德，从8月30号买进去，几乎也拉了3根、4根了。到今天稍微停一下，3689的永德有没有？几乎也拉了大概三四根上来。好、哦，从这里算当然不止啊。好、哦，从这里啊。那我说这个结构我。当天就跟你谈，我说是它的60分钟线，你也可以用日线来看，一段，然后 ABC 两段，这个应该是三主升段正在走。那现在主升段走完了没有？你可以看它细微波的脉动。我判断哈，这个主升段应该很有机会再持续扩延往上走。3689的永德，其实看它的周线，你会发现它这两年几乎都没有动，几乎都没有动。那整个量都一直爆出来，有没有？整个量啊，这个量能我认为了哈，不会是假的啦，这个量能啦。这个量能，他说：“你看它周线，我再给你看一次它的周线，你就会发现，他说这股票是两年没有动，两年没有动。那这个整个落底以后，一个 A 一个 B， 这个西坡上来嘛，这大西坡上来，大西坡上来，你看它日线，你看它日线的话，你这个地方等于是出生段一二，然后这个三是正在走，很明显的盘。其实当天就跟你讲，不是它现在涨上来马后炮，当天就一直特别跟你介绍，我说它是很标准的一个主升段的结构。”当天啊，好，等我当天8月30号，3689永德嘛，有没有？30号我们买完，它就拉涨停，涨停以后隔天又涨4%多到44.3%，再隔天又拉一根涨停46.85%，昨天又拉到几乎快涨停51.4%，今天稍微休息，整个结构应该还是不改，它是主升段的一个架构。好，3689的永德，好，3689的永德，新唐。通过这档股票很精彩，我从5月17号讲到今天9月3号，每天还在讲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每天在操作它。超涨股票到现在，从5月17到现在全胜，没有一次赔钱。好、哦，不是说臭屁，不是，因为它的结构还算清晰啊，啊，因为它就是很多头的标准的强势股，所以你拉回找买点都没有问题嘛，都会赚钱嘛，对不对？4919的新唐，昨天创高175是不是拉回？那、啊、创高你去追那就不对啦。我说创高我们先出一趟，拉回来又买，买了今天又在大涨。
五月十七的新塘五七点二那一天来到五七点二那一天，我就说一口气买九档个股那一天，全部买在跌停板附近，只是你自己看，我说验证一档给你看，四九一九新塘，开盘前就挂了8:57，四九一九新塘盘前挂58，那几乎都跌停附近啦、啊，有没有成交？有啊，因为尾盘打到跌停嘛，572嘛，所以这都没有问题。一成交这一笔，先来到90块，就这一段，然后90块它也压回6月8号一个利空拉回来，拉回来最低5754哦，我们开盘前又挂76。开盘前买8:46，8分。开盘前要挂76，它一定成交757。一开盘出来2383，你一定成交757。成交757怎么样？它要开始拉了159哎，特别是757一拉拉159，拉159，我说这一段结束，这一段结束就是哪一段结束？就是这一段，就这一段结束，这一段结束，这段结束它是不是整理？这整理的过程我们都逢低买，然后高出低买高出，这做了 N 次，完了以后我说它应该还有一个第五段。就针对这个脉动，12345破，有没有？一切都在掌握中。好，那这过程啊，这个出的其实都有时候都出的漂亮啊，出的漂亮，然后呢接的也漂亮啊，接的也漂亮。这是8月3，我说这一组的，这一组结束对不对？好，那 ABC 还要再往上过高嘛，有没有？所以我们还是在一直在买，1133在买，买了又到172一样，这个又出了当天又下来哦，有没有？这个都出的漂亮，然后下来以后，我们呢8月17这个地方它只是 ABC， 我们还是会买。那买了以后怎么有没有上去？有啊，又上去，啊又上去，又上去涨停。昨天到175，我说你追出去就打屁股了，他又拉回来159，我们又高出下来又重新接。交易证据给你看一下，不是嘴巴吹牛。好、哦，之前没办法看太久了，时间太久了，我们看昨天就好了。9月2号来，昨天是不是8:47开盘前？我说你开盘前这自行开盘出来附近就把它出清，大概168没关系。出完以后，他。出完又大概有10块钱的价差，我再挂158买，啊158没有来哈，你就后来就改市价买，大概在160。昨天是不是打到从1175打到多少？打到175打到159，175打到159嘛。好，我挂158没有成交，我后来改市价嘛，有没有？那今天呢？今天又来了，今天又到169.5了，哎，时间不太够，来，我说这个进化不安战法就有搭配6片的教学 DVD 哦，有兴趣的。欢迎您赶快来电咨询，那刚好这个最后一天的机会，包括这个 N 次的五倍券 ，N 次的五倍券今天是最后一天的机会，赶快来电咨询。我们先休息一下。投顾年终回馈五加 N 次五倍券，3个月送5倍券，6个月送10倍券，9个月送15倍券，会员终身受用。最后一天，请洽线上人员速拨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波浪有诀窍，进化才有效。黄老师经研多年波浪理论，首创进化波浪，更胜波浪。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，转动全世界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。咨询专线2781-0909，2781-0909。韵达投顾年终回馈五加 N 次五倍券，3个月送5倍券。6个月送10倍券，9个月送15倍券，会员终身受用。最后一天，请洽线上人员速拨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谁说有钱人不做期货？期货是最佳避险工具。韵达投顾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车祸现场拍照录影五原则：车祸发生无人受伤或死亡，汽车尚能行驶，应尽速拍照后将汽车移至路边。一、全程注意安全；二、在事故地点后方适当距离处放置车辆故障标志；三、拍摄全景记录车辆终止位置，以标线为参考基准，将周边固定设施如标志、号志等一并摄入；四、拍摄碰撞点、车损部位及掉落物等基证；五、避免二次交通事故及拥塞，应尽速将车辆移至不妨碍交通之安全地点。人没事，车能动，自行拍照，尽快移至车辆就对了。
欢迎到节目现场来。投资进化不断账本都有六篇的教学 DVD 哦，有兴趣的也欢迎来电咨询。那这个年度的技术班，好，欢迎你赶快来电预约，把这些东西学起来。我说你预约要快哈，就每年都爆满，好，投保都几乎没有位置坐。那这个年终的大回馈了哈 ，N 次的五倍券，投保今天是最后一天，好，投保你今天看到这是最后一天的机会，有兴趣的赶快来电咨询。祝大家周末愉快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YouTube 运通财经台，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，听个到、看个到。YouTube 24点钟线上直播上钓时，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，随算随看，真方便呐、啊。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，不管是跟你 online 在一起。韵达投顾年终回馈五加 N 次五倍券。三个月送五倍券，六个月送十倍券，九个月送十五倍券，会员终身受用，最后一天，请洽线上人员速拨02-2781-0909-2781-0909。波浪有诀窍，进化才有效。黄老师精研多年波浪理论，首创进化波浪，更胜波浪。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，转动全世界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。咨询专线2781-09092781-0909。黄老师波浪操盘术，一套功夫练足，轻松创造绩效，超值2.0，买鱼送钓竿，股市常胜军就是你。咨询专线02-2781-09092781-0909。我觉得这是我选双打的原因，有一个人可以在背后去做支撑，那遇到的所有问题只能依靠对方一起度过这难关。就像我这次打奥运，他就讲了一句话，就是你尽量去冲，后面有我们是一起去面对问题，而不是孤军奋战的感觉。就像防疫一样嘛。